台语作词作曲家蔡一舟，伫咧9月初3，因为破病来过往，食到65岁。伊写过真侪好听的歌曲，亲像《必顺的空嘴》、《东石港的恋歌》等等。伊在生进前也接受过公司台语台专访，咱也做伙伫咧9月10日《心所爱的歌》这个节目来怀念蔡老师。怀念的东石港，爱人仔的形影。故乡的风景，唱出心情。这条《东石港的恋歌》是由词曲家蔡一舟写的，伫公司的节目家己唱。写过一台语歌的蔡一舟，9月初3因为一病过身，才到65岁。必顺的空嘴，是永远我袂变。这条《必顺的空嘴》是蔡一舟为歌手陈永杰写的，而且是写出爱人仔放煞伊的艰苦。你要写伊种心境的歌，讲必顺的空嘴，甲改做男女之间的感情。较早阮是烧酒无半滴。蔡一舟同人知的作品，佮有1989年写予女歌手王瑞霞的《风尘泪》，也是迄时的布袋戏主题曲。出个囡仔无即个好的环境，互伊学唱歌嘛，总是一个大一个吉他有无？练歌、唱歌，为即个音乐内底去找到伊的梦想。蔡一舟伫东石渔港出世，为着读册，佮完成家己的音乐梦想，16岁就离开故乡，就算种过田、做过工仔，嘛无放弃音乐。一直到拄着歌手蔡振南了后，才出第一张唱片。结果就去住因兜啊，住因兜，伊伫遐用用猛弹，我就下班转啊，看，讲，大，你甲我教写歌。中年以后的蔡一舟健康状况无介好，生活的重心也为音乐创作，变到社区教人唱歌。蔡一舟为音乐打拼一世人，公司台语台211也会播出过去伊的访谈，带大家做伙笑脸蔡一舟。我学所唱的迄条恋歌。记者郭文章随台北报道。